他每天都要工作回来的时候，都要在一个小时时间内煮完我们全家八个人的餐点，而且他还有要备料，时间都没有时间可以休息，还要煮这么多道的菜，妈妈真的非常的辛苦。每天妈妈都要在很短的时间内煮完我们家的餐点，但是菜吃不完真的会非常的热，所以妈妈真的很辛苦。妈妈每天都要在很短的时间内煮完晚餐，然后还要准备备料。我的妈妈因为工作的关系无法准备晚餐，但是她每天不管有多忙，她都已经准备非常丰盛的东西给我吃。我想跟妈妈一起要来好好休息。我觉得可以让妈妈是个爱的作家。我们可以在网上学习，靠我那个视频学习，做爸爸妈妈。我们可以让妈妈去曼谷旅游按摩，之后我们就想出了第三种方法，就是爸爸妈妈不在。好啦，然后之后我们就问了爸爸有什么拿手好菜可以教我们，然后爸爸刚好联系到红烧牛肉面可以教我们，啊，我们就很开心的一起学，而且是做法不简单，这做法很简单，就是一开始我们先去传统市场，这牛肉摊贩买牛小面，店老板说我用牛肉面买，我煮牛肉面的，我可以。但是你要这样自己买，好，那就我们这家家的全点就买了白萝卜、青椒、菜心、葱、酱油、干豆丝，干豆丝是去水果店，还有苹果一起买，然后还有什么米酒，对，米酒很重要，酱油就是我会的，然后之后我们再去我家田里面拔了一些萝卜出来，然后一开始我们要先把牛肉串烫，然后烫完的时候就要把皮都洗掉，这样可以让肉变得更好吃了。然后之后我们再把料备料起来，然后一开始要先把胡萝卜还有白萝卜放到汤里做个底，然后中间再放洋葱，还有苹果跟米酒类的，然后说上次就放牛肉还有酱油，然后小火煮一个小时。然后不够咸的话，再加一点酱油，再焖一个小时，就大功告成。不要是中间旁边别买。然后啊，我觉得妈妈吃到我的餐点，她有一种幸福的感觉，但不知道她真的有没有。然后我们这样都吃得很开心。然后洗碗跟恢复厨房的整洁也是非常重要的。要没有恢复厨房的整洁，以后应该也无法再做了。一开始我们有先去全联和传统市场买，像是把米薯、洋葱、香肉、鲑鱼、咖喱块等食材，然后去了又去加白萝卜，就是白萝卜没有吃过，然后就是到我家开始烧。然后是把鲑鱼腌制，然后把生肉、胡萝卜这些东西切块，就是把这些食材都可以放到锅里开始炒，这些食材都炒熟之后，就可以加水和咖喱块下去焖煮。但是焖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就是时不时要翻动它一下，不然它会粘在锅底。来热咖喱块这个不会太难，中间有比较的小插曲，就是右上角那边，看到了吗？就右上角有一个，对，就那个黄瓜炒木耳，在煮的时候，焖的时候，关起来着火，有点不能。
这一关通过了。然后看到妈妈做上我们的认识料理，感觉妈妈很开心的，应该是吧？好，你点头了。开始我们先加热饭，材料有加意面，还有白酱、迷迭香、大蒜、白虾，还有蛤蟆。要先在切蒜后配料的部分呢，就是先把汤锅拿出来，加水，把蛤蟆放到锅子里面，把它煮沙，然后把虾壳剥掉，把虾肠捞出来，备料就放一下做。面的部分，先把汤锅拿出来，加水，等水滚了之后，加两匙盐，把面放下去。面的味道就是靠这个两匙盐。在等面的过程中，你可以先炒海鲜。首先，先把蒜头斜锅加油爆香，然后再把蛤蟆放进去，把盖子盖起来。蛤蟆熟了之后，就把虾子放进去，虾子煎红之后，把它放在盘子里面，把面捞上来，然后加2-3匙的白酱，炒一炒，然后放到盘子里，有大功告成了。看着我和亲爱的妈妈吃着我煮的意大利面，感觉妈妈很快乐。然后洗碗还有整理厨房是跟煮饭一样重要的事情。下次我们先去家乐福采买食料，我们要买的食物有三星葱、三重泡、板豆腐、牛肉等。再来，我们到用时间开始备料。我们先牛肉泡蜂蜜，牛肉泡蜂蜜可以让牛肉的肉质变得更软更好吃。再来，我们把三星葱切断，然后呢，在新鲜香菇上面切几次，这样可以让香菇本来都变得更好看。再来，我们开始切洋葱。等洋葱切完之后，我们开始准备做一下的酱汁。它的酱汁材料有味淋3大匙、酱油3大匙、砂糖1大匙、水2匙。然后呢，等酱汁做完之后，我们开始把蜂蜜全部放进锅子里面，但是你一定要记得留空间给牛肉。等牛肉放下去之后，我们开始淋上最多的酱汁，然后我们开始煎煮。我看着妈妈吃着我煮的料理，感觉妈妈很欣慰。将来在厨房恢复原状跟煮料理是一样重要的。我参加这个社团后，我也开始早起跟妈妈一起准备早餐。我们边准备早餐边聊天，这段时光真美好，也让我和爸爸感情变得越来越好。我本来不会煮意大利面，但是参加各式家宴班的新奇料理午餐给妈妈吃这个活动后，我终于学会了我最想吃的意大利面。以后如果客人来家里的话，妈妈没空，我就帮妈妈煮意大利面给他们吃，也可以减轻妈妈的负担。以后我当天写完作业才可以帮妈妈煮晚餐。参加星期六的午饭给妈妈吃这个活动后，我才明白做饭是多么不容易又累人的一件事情。特别是夏天的厨房真的是会非常非常热，我们做的时候也只是开一个炉子而已，而妈妈时常都不需要两个炉子一起开，真的感觉是会非常热，妈妈真的很辛苦。所以我决定要回大家改起来作业，然后去帮妈妈做饭。经过了这次的活动，我才知道妈妈竟然浪费1个小时以内，为我们全家人产生多么的辛苦啊！所以我以后决定要先
写完作业就赶快去帮忙妈妈煮饭，这样不仅可以让妈妈不用那么孤单，也可以让妈妈更好的可能培养出色才。我真是一举三得啊！所以以后我一定会帮